近日，前主持人李咏老师的女儿法图麦在自己的社交平台上晒出一张在商场的自拍，并配文提醒大家注意保暖，一时间是引起了网友们的极大关注与热议。从照片中我们也是可以看到，当天的法图麦上身穿一件紧身露脐黑色上衣，下身则搭配一条浅色牛仔裤和一双高靴子，整个搭配既成熟又淑女，将她纤瘦的身材可谓是展现的完美无疑，尤其是小蛮腰可谓是相当吸睛，看起来与很多时尚圈的穿搭博主别无两样。随后母亲哈文便转发了女儿的这条动态，还配文今天的节气正好是小雪，母女关系可谓是相当和谐温暖，让人羡慕。众所周知，自从主持人李咏离世后，就只剩下女儿法图麦与哈文相依为命。时隔多年未出山的哈文也是重新当起了编剧，疑似在渐渐走出失去老公的阴影，而剩下的时间则就是陪伴在女儿身边，陪女儿长大。纵观哈文的日常动态，我们就会发现他的所有内容都是关于女儿法图麦的，就像是追星的粉丝，只要女儿有动态，哈文就转发并评论。就比如女儿晒自拍表示自己不是穿搭博主的时候，哈文也立刻转发并对女儿献上彩虹屁，表示你就是不接受反驳。而且只有在和女儿互动时，哈文才会袒露真实情绪，整个人变得生动立体，还会特意用一些活泼可爱的表情包的。而法图麦也最终没有辜负爸爸妈妈对其的期望，最终在经过四年刻苦的学习后，顺利获得了知名学府哥伦比亚大学的 offer。 从他的社交平台上，我们也是看出自从父亲李咏去世后，他便很少再分享个人生活了，最多就是几张自拍，别无其他。可就是这些自拍曾被网友们群攻，说起穿着太暴露，不像是正常乖乖女该有的行为，更有甚者站在道德制高点骂他没良心，父亲刚去世就发这些打扮精致裸露的照片。当然也有网友表示理解，毕竟法图麦常年生活在国外，思想观念自然就开放一点，同时呼吁其他人对法图麦善良一点。而且法图麦也是经常发表想念父亲动态，看起来是让人心疼不已，也希望之后法图麦能更好的生活，相信天上的父亲也会为他高兴。不知道大家觉得法图麦的行为正常吗？